断掉了啊！杆子都断掉了，是哪一招啊？哇！哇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他不小心完蛋了。忍住啊！下来，就帮他扛起来。要帮他提一下，帮他提一下。后面，让他下来，让他下来。这个，不要下来。这情感的话应该不小哎。对啊。6号皮，前导140磅。我靠，杆子都断掉了啊！杆子都断掉了，是哪一招啊？怎么办？一定要上来，一定要上来就。断杆了。114右，后退，快要到船下。赶快退，再退。看到鱼了。好，看到鱼了。哦，大嘞！安干嘛？太大。哎呦，我来一下。我刚以前只有钓15斤而已啊。帮忙来一下，好重嘞！快点！爽啊！谢谢大家配合。哦，这水花真的大。断成3千。哦，还好，它已经快拉上来，对，断了。断下来3了。